各位怎么吃柠檬？我们知道柠檬唯一能够改善我们酸性的体质就是柠檬。那一般的机器里面柠檬打完之后都要加什么一般都要加蜂蜜加果糖。那现在所有的医学，包括很多的专家学者都认定柠檬是唯一可以改善我们酸性体质最好的这个水果。那我们这一台机器等一下我们会跟各位介绍能够让你2个礼拜能够改善酸性体质的一个非常好的食品。那我们推荐给你，利用我们的果汁机，10秒钟到20秒钟可以萃取，萃取以后柠檬喝起来不会酸不会涩，而且不需要加糖。也不需要加蜂蜜，喝起来会相当好喝，能够改善我们酸性的体质，这是一般果汁机所做不到的。接着下来跟各位介绍一下柠檬的曲机。那怎么样放呢？我们给各位看一下把一颗柠檬洗干净，然后直接把它放在这个机器里面。我们这台机器里面是双层的不锈钢所以包括刀架里面所有的设计里面都是用 IC 的控制面板来控制所以把这一个柠檬放进去以后，那柠檬里面还要加什么？加几颗的酸梅日本人之所以在全世界最长寿，主要的原因就是他们吃饭的时候在饭上面会放一颗怎么样放一颗这个酸梅，主要酸梅也是碱性。好，我们把这个酸梅大概把它去皮跟不去皮都可以，加个5颗6颗都可以那家里面再把它加上差不多700 cc 开水记得一定要足够的冷水。最后我们加上少许的冰块少许的冰块。那加冰块的最大的特点在什么地方？主要的原因就是高转速的时候，这个如果没有冰块的话，食物很容易氧化。那氧化以后，我们就喝下去，对我们的健康就没有帮助。好，我们把它盖起来，把这个机器打开。刚刚我们有提到过我们是 IC 设计都是由我们台湾来设计你把它打开以后，好，那我们按起来以后，按果汁冰沙这个区块按下去，然后按开始。来，各位看一下时间不要太久，大概在20秒钟以内我们默数一下大概10秒就可以。来，1秒、2秒、3秒，我们就可以把它关掉了。好，关掉了，直接把它关掉。那有些人会讲到，这样柠檬可以喝吗？非常好喝，因为我们是瞬间萃取，所以柠檬不会酸不会涩，而且喝起来很香甜各位来看一下我们刚刚放下去的柠檬这样直接把这个柠檬倒出来。我们可以给各位看一下这个柠檬萃取完了以后，跟柠檬的这个里面的所有的养分都全部萃取在这里面，这样倒出来，柠檬就可以直接萃取。喝这个柠檬能够2个礼拜你每天都喝一杯，2个礼拜以后能够改善你酸性体质。最明显的就是你到有蚊子很多的地方蚊子不大喜欢叮你。那改善酸性体质可以让我们的健康能够更健康，而且你能够更长寿。尤其是酸性体质改善以后身体精神就会变得非常好。好，谢谢。